主料：酸豆角250克，五花肉150克，主料：油、酱油、红辣椒一个。准备时间：10分钟内。制作时间：10分钟内。准备材料：酸豆角、五花肉、红辣椒。把材料都洗净，全部切好，热油锅倒入五花肉下去炒出油，下入红辣椒下去炒下，把酸豆角倒下去，加少许酱油下去炒均匀即可。出锅烹饪技巧：腌过的豆角是咸的，所以不需要再放盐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 News 点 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